杨过临死前才赫然醒悟，独孤求败的话不能全信。痛失一臂的杨过跌跌撞撞地走进了密林，却在阴差阳错之下偶遇了一头大雕。雕兄颇有灵性，他带着杨过来到了独孤求败的剑冢。杨过一番探寻后发现，独孤求败有着纵横江湖30余年而未尝一败的惊人战绩。为了能够找到剑谱秘籍，以便练成绝世神功，杨过开始翻箱倒柜。不过杨过最终没有发现剑谱秘籍，反而在雕兄的指引下得了一柄玄铁重剑。杨过对独孤求败刻在石壁上的留言深信不疑。原文写道：纵横江湖30余载，杀尽仇寇，败尽英雄，天下更无敌手，无可奈何，唯隐居深谷，以雕为偶，呜呼，生平求一敌手而不可的成绩了难堪也。为了能够练成玄铁剑法，杨过不断服侍雕兄衔来的蛇胆，他还冒着生命危险在山洪里修炼剑法，直到精疲力尽方肯罢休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历经大半年的勤学苦练，杨过终于练成了所向披靡的玄铁剑法。对于自己的剑法造诣，杨过如此说道：我手持玄铁重剑，几近天下无敌。杨过此言非虚，当杨过出现在重阳宫的时候，不仅蒙古三杰全真七子败下阵来，就连不可一世的金轮法王也被杨过打得暂退蒙古。16年后的襄阳城一战，杨过再次和金轮法王对决，形成强烈对比的是，这一差点让杨过命丧黄泉。法王闭关修炼16年，殚精竭力之下，将艰涩难懂的龙象般若功练到了第10层，一拳即出，竟有10龙10象之力，加上金轮法王手持金轮，因此当杨过的长剑与之相抗衡之时，杨过的长剑断成数节，国师的双轮也自拿捏不住，脱手飞出，跌下高台。杨过长剑一断，自然不能再使剑法，而金轮法王却从怀中再摸出一个铁轮。面对来势汹汹的金轮法王，杨过暗暗心惊，16年来我一直不使玄铁重剑，今日可当真推也拖大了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杨过带的是玄铁重剑，凭借重剑的威力以及自己浑厚的内力，手中之剑不但不会被金轮折断，甚至还能击败法王，救出郭襄。然而世上没有后悔啊，杨过追悔莫及之下只能闭目等死。就在杨过万念俱灰之时，他突然想到了苦命的妻子小龙女。一想到小龙女，杨过更是悲从中来，竟不知不觉地使出了自创的掌法黯然销魂掌。黯然销魂掌刚猛无比，强如金轮法王这样的高手也抵挡不住。杨过只打了3招，金轮法王就口吐鲜血跌落高台，最终被台下的周伯通所杀。直到此刻，杨过才赫然醒悟，独孤求败的话不能全信。独孤求败绝非浪得虚名之辈，他的剑法的确颇有一套，尤其是独孤求败的玄铁剑法配合重剑使将出来，不仅所向披靡，还能断人兵器。然而独孤求败的木剑剑法似乎只停留在理论上。要知道的是，杨过在等待小龙女的16年里，曾在海边疯狂修炼，身为杨过的挚友，那头大雕也不断衔来蛇胆给杨过服食。用杨过的话来说，就是自己的内功也到了练无可练的境界。而木剑要能以轻制重，只有2途，一是剑法精奥，一快打慢；一是内功充沛，恃强克弱。杨过仅有一臂，显然无法以快打慢，唯有凭借内力将木剑练到恃强克弱的境界。杨过最后练成了木剑境界没有？原文写道：杨过在海潮中用木剑击刺，剑上所发劲风，一颗与扑面巨浪相聚，神雕纵然力道惊人，也已挡不住他木剑的3招2式。这时他方体会到剑魔独孤求败暮年的心境，以此剑术，天下富有谁能与抗手？无怪独孤前辈自伤寂寞，埋剑穷谷。既然杨过能体会到独孤求败高处不胜寒的意境，金庸的言下之意就是杨过的木剑剑法已经练成。说来奇怪，杨过内力已达绝顶之境，而木剑剑法又胜过玄铁剑法，为何在襄阳城大战之中，杨过的长剑却被法王的金轮击飞？其实有一种观点非常有趣，能解释以上谜团。倚天时代的张无忌曾在明教的密室里捡到了乾坤大挪移，凭借九阳神功的加持，张无忌很快就将乾坤大挪移练到了第7层，唯有最后的19句心法，张无忌自始至终都无法参透。原来张无忌练不通的那19句心法，就连乾坤大挪移的作者也没有练成，这19句心法只是作者凭空想象出来的。如果张无忌一意孤行地练下去，如此似是而非，势必误入歧途，最终走火入魔而死。杨过的木剑剑法是不是也有类似的情况？我们再回到原文里看一看独孤求败说了什么。原文写道：但见剑下的时刻到，40岁后不至于物，草木竹石均可为剑，自此精修，渐进于无剑胜有剑之境。注意看，独孤求败的木剑境界竟是渐进于无剑胜有剑之境。既然是渐进，是否意味着他自己也没有练成木剑剑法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就能解释杨过的内功已到巅峰，木剑剑法也能与惊涛骇浪相抗衡，却依旧无法在实战中用自如。